大家好，我是武七郎七七郎。上一次讲了这个投影仪如何安装，跟这个幕布啊如何对齐啊，一些小细节啊讲的挺多的。然后呢，也有人问这个回音壁啊跟投影仪到底怎么连啊，这线怎么接是吧？所以这期就来重点的讲讲这方面的，求个赞支持一下。先声明一下，这些都是自己做的，用爱发电啊。但是最近啊，这些赞啊、投币啊都真的很差。求大家给点动力支持一下，马上就开始。欢迎光临 IMAX 影城，借助卓越的电影科技，为您提供身临其境般的观影体验，带您穿越现实，体验令人超乎想象的世界。清晰的画面，逼真的色彩，带来一场视觉盛宴。独具匠心的影院设计，让您更贴近喜爱的电影。高大宽广的银幕，使您仿佛置身于场景之中，数字音效全方位环绕。从这里，还有这里，从银针落地的细微声，到飞机引擎的震耳轰鸣，现在放松自己，让我们享受一段精彩的电影之旅。现在就是这种效果，我个人觉得是非常满意了。师兄，那些主子居然见你这样，这些人要做错什么事？原道有失常命，害韩某修行上多佛经，还是尽早离开。只是救命之恩不能不报。说吧，你想要什么？姑娘身上血有不一，让韩某颇感兴趣。有时候这个墨菲特这种英雄，就是会给大家带来这种乐趣，因为大家都盯节目效果啊，都盯着那个大招呢。书接上回，上一次这个安装上日不是很好，所以后面我又改进了，换了这个可以调节的脚撑，还加了一个涡轮风扇，接入了米家的智能开关。然后我的回音壁就在这里了，这是三星的 9.1.4 的回音壁啊，这个回音壁之前大家应该也见过了，用了1年多了，但是我从未收过三星1分钱的广告费啊，都是我自己买自己用的。然后呢，有2种接法，主要是第一种就是 eAMIC 是怎么用呢？这个东西就是直接这个音箱连到这个投影仪上面，但是我是不建议用这个 eARC 的，为什么呢？因为其实 eARC 这个功能本身它就是回音壁跟电视之间比较方便，因为你电视一般你如果是电视是吧，就这样，你这里是电视，你回音壁跟电视之间就这样一条线就连上了，大概1米都不用啊。但是这个回音壁要放这里的话，你要连这个投影仪的话，你想想这线得拉多长？如果我这样子直走，我都要这样子跨过来，而且你得先预留线是吧？大部分人都不可能预留这个线跟这里的啊。然后呢，如果你要的话，你现在从这里这个投影仪这里这样绕过来啊，起码就我这个距离的话，要有10几20米的这个线才能绕过来。就是我平常大家都知道，我是不用这个的内置的那个播放器跟系统的嘛，我自己用是电脑啊，或者你接那个 PS5 也好啊 ，Xbox 也好啊，甚至 Switch 也好啊，那我就需要一个中转了，就是所以我自己的连是不用这个 ARC 怎么连呢？我现在是一条线从这里啊，这个是 HDMI 线，然后接到这里来，然后往后面绕到这里来啊，这里就是我的电脑的安装的位置，电脑放在这里啊。然后电脑这里一个分线器，一条连这里，一条连这里，就2条线这样连了啊，就是复制了一个这个信号道，而且这样有个好处就是很多人问啊，这个 Vida 的 C2 Ultra 它是带了一个很好的音箱啊，它也有一个小的低音炮啊，效果也不错。那有没有办法把这个回音壁跟这个音箱都用上来？哎，我这个方法就是唯一一个能用上来，应该是吧？我暂时不知道还有别的方法。因为无论你是这个机啊，直接连这个啊，还是蓝牙怎么连啊，你只能是选这个机的出音，还是选这个机的出音。就算你2个机插到电脑里面也是。但是我用了一个是分线器 HDMI 的，就等于是双屏模式，大家就2个电脑2个屏幕都是一模一样的信号，无论是音频还是视频是吧？但是我这个接的回音壁，它就只接了这个音频信号，
它这边就是接了音频跟画面都接了，所以它这个也出声，这个也出声。但是呢，这里有个问题，有些朋友的回音壁啊，或者被这个线啊比较长的时候，它可能会两个音就是出音的时候不同步。但是我现在直接插上，我是同步的啊。如果不同步的话，这个回音壁的这个 APP 啊，也有这个音频的这个延迟可以调啊。它这个系统里面 Vida 也带了一个，就是高级试制里面有一个延迟是可以稍微调一下的，但是我这里是不用调的，我现在是两边都可以出声啊。这个方案就挺好的，这是之前做的接线图，大家觉得有用的也可以收藏或者转发一下。我简单的标一下我家里的接线，大家也可以作为参考。但是接线的方法有很多，这不是唯一的答案，请根据自己的环境去安排怎么接。然后还有这个 HDMI 线，有很多人问用 2.0 好啊，还是 2.1 好啊？需要注意的是，我之前也说过了，虽然现在这个 Vida 12 Ultra 它是有 2.1 的接口。但是如果你是先预留线 2.0 其实也没什么问题，基本上我都说过了，在投影仪上面这个 HDR 2.1 跟 2.0 呢区别都不大，只要到了这个3-5万以上有 4K 120刷呢这个时候才有区别，如果没有的话呢，你用 2.0 线也是一样的。但是现在 2.1 跟 2.0 的线呢其实也差的不大，如果你是没有先预留线的呢，我建议你可以预留 2.1 的。但是如果你是有线的我就不建议说你要硬去换或者换了这个 2.1 有多大提升我个人觉得是无所谓我现在自己以前留的也是这些 2.0 的线。然后呢，还有一个事情就是，如果你是要什么功放说什么这些配很多那些有线音箱那些线其实也是可以。如果你是用电脑，就是作为你的核心播放系统也好，或者你用其他的这些播放器第三方的那种或者蓝光播放器也好，是吧？它其实现在都是 HDMI 线作为输出，你可以接一条 HDMI 线过来，然后接到你的功放，然后再连各种喇叭，就各种位置怎么摆，你就怎么连就行了，对吧？所以其实原理是一样的，无论是回音壁还是功放，只是我个人建议一下，是吧？1万元以下基本上回音壁就是够用的，而且音质也挺好的。如果你的预算再高2-3万3-5万，你再去搞那种分体式的当然效果会好点。好了，本期就到这里了，用爱发电，求个币支持一下，还有很多投影相关的小知识也可以关注一下，希望对你的选购有所帮助。我们下期再见，拜拜。